中午了，咱吃点啥呢？嘿嘿，咱吃俩饺子吧啊！这个有一个刚下场的老牛啊，咱给它吃俩饺子犒劳犒劳啊！这是右馅儿，这是我家的一个老牛啊，在我家工作了很多年，很辛苦了，来饺子了。哎呦起来呀！这个饺子啊是右馅儿的啊，3鲜右馅儿。